昨天我把鸟窝里的4个鸟蛋换成了4个芦丁鸡的受精蛋，今天我再来瞅瞅后续如何。你们看，这4只芦丁鸡蛋好好的在窝里，完好无损，看样子鸟妈妈完全接受了这些蛋哦。监控里我也看到了，鸟妈妈晚上一直在孵化这些蛋，一直坐在窝里。现在我们再来看看小鸟的发育情况吧。感觉小鸟发育的好快呀，它的羽毛都已经有点开始长出来了，长出了很多羽管。虽然它现在还不会走路，也不会飞，一直蜷缩在窝里。你们看，它肚子上还没长毛，其他的地方毛都差不多长全了，而且我感觉它也不是很怕我。不知道这些芦丁鸡蛋在鸟妈妈的孵化下能不能顺利破壳而出，也是暖暖的，让它孵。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